传统汽车纷纷降价，因为出现了特斯拉等 IT 新能源汽车。传统手机巨头轰然倒下，因为出现了苹果智能手机。传统出租车行业乘客越来越少，因为互联网打车便宜又快捷。传统电商微商生意越来越难做，高品质、高价格、高门槛，推广难、复销低、赚钱难、伤人脉，传统直销也面临重重困难。网店假货泛滥，消费者退货麻烦，严重违背了价值规律。多数用户反映缺乏体验感。现如今，我们感受到大众创业、万众创新的火热，同样也感受到传统商家生存的艰难与迷茫。传统行业的问题接踵而来，关店潮、转让潮，甚至有很多商家为了利润，不惜生产假冒伪劣的产品。因为互联网加的袭击，传统商家之间竞争更加恶劣。这是一个瞬息万变的世界，绿叶时代已经来临。绿叶秉承发现商业规律，寻找市场规律，遵循价值规律，创造客户需求，实现利益需求为宗旨，绿叶应势而生。没有一夜暴富，没有一本万利，我们倡导价值回归。我们发现商业规律，让消费者花50元可以买到价值100元的商品。我们遵循价值规律，让产品价格与价值相符。我们寻找市场规律，从解决需求到满足需求，到发现需求，再创造需求，最终实现利益需求。我们已经进入无名良品的时代，同样进入了追求高品质、零距离、真价格，从工厂到我家的消费4.0时代。绿叶致力打造的是绿色环保的生活环境，诚实守信的人文环境，高效便捷的信息环境，稳健有序的商业环境。绿叶作为新直销、新零售、新电商时代的引领者，首创 F2C2C 加 O2O 模式，真正实现分享经济。绿叶开创直销板块，线上商城、线下实体店，通过中心店快速便捷地将绿色、健康、环保的产品直接送至消费者面前，真正实现消费者与产品之间零距离接触。传统商业模式，工厂、总代理、区代理、经销商、零售商、消费者，产品经过多层化的过程才到达消费者手中。而绿叶则打破传统销售模式，实现信息对称，去除中间化，线上线下结合，优选产品通过工厂直供，结合整合营销的模式，不断推出具有独特卖点、稀有资源、尖刀爆款的产品。绿叶开创高品质、惠民价、粘性强、市场大、品类全、易推广、复销快、可体验八大优势，成为绿叶合作伙伴。通过工厂直销、线上线下、会员吸粉等营销模式，快速实现会员消费、商品零售、品牌价值，让你尊享品牌店利润、社区店利润、工作室利润以及分享利润。眼界决定高度，眼光决定未来。用绿色、健康、环保的绿叶产品，成为生态家。在绿叶创业，拥有财富，成为企业家。拥有财富，拥有机会，成为投资家。拥有成功创业的经验，通过商学院培训、学习、分享、传承，成为教育家。感恩国家，感恩企业，感恩伙伴，感恩家人，回馈社会，最终成为慈善家。一家中心店可覆盖数十万的消费群体，通过会员吸粉、线上线下、实体零售分享推广，可实现超千万的年营业额，过百万的年利润。我们的目标是3年内让100万人在绿叶实现创业梦想，1000万家庭使用绿叶产品，打造10000个百万富翁，1000个千万富翁，100个亿万富豪。绿叶准备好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新直销、新零售、新电商，绿叶开创时代新篇章。绿叶敞开怀，有梦你就来。